阿里山达邦部落在海拔1129公尺上，黑熊首次出没，侵入公寮，开冰箱觅食，鸡蛋被吃掉，暴力开罐头，肉酱吃到精光。监测器拍下黑熊身影，还好奇对镜头狂敲，张嘴让镜头拍口腔。首次有黑熊出没，让部落民众不敢大意。这也是阿里山区首次有台湾黑熊入侵公寮的正式记录。